各位钓友们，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款超级简单、超级容易制作的酒米。这个视频满满都是干货，千万不要错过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！而且成本还很低哦，在家就能轻松自制，每一个钓友都可以动手尝试。这款酒米可是夏季打窝专攻鲫鱼的利器，尤其是大板鲫，那叫一个喜欢啊！想在夏季钓到大板鲫的钓友们，一定要动手亲自做这款酒米哦。咱们就用这些简单的原材料来制作一款超级夏季打窝酒米。500克大米，20毫升醋，让这款酒米酸味十足，这可是它的灵魂所在哦。还有50毫升钓鱼专用中药酒，这可是幼鱼留鱼的点睛之作，更是穿透力的王者。最后再加入20毫升蜂蜜，或者用其他任何甜味代替。我个人就喜欢用糖精钠，只需一点点就能让鱼饵超级甜美。这样子一款超级浓酸的夏季打窝酒米就做成了。打窝的时候一小把就够了，1斤酒米可以用很久了，每个窝子几十粒酒米就足够吸引鱼饵了。用7星漂传统钓，多打几个窝子，打好窝以后，用走钓的方式挂麦粒或者酒米逗钓，效果简直绝子。这款酒米制作起来非常简单，容易上手，在家就能轻松自制，成本也不高，钓友们都可以动手自己做哦。夏季打窝专攻鲫鱼，大板鲫简直无处遁形，想钓多少就钓多少。不信的钓友，你可以自己在家试试，也花不了多少成本，头天晚上做，第二天就能用啦，还等什么呢？钓友们赶紧动手制作这款神奇的酒米吧！相信我，只要你按照我说的方法去做，一定能让你在夏季的钓鱼之旅中收获满满。